在11月29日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有记者现场提问：台湾将在华盛顿设立负责退伍军人事务的办事处，发言人怎么看？汪文斌表示，台湾问题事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涉及中国核心利益，中方维护自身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如磐石，中国实现统一的历史大势不可阻挡。我们奉劝美方一些人不要抱薪玩火，否则只会引火烧身，自食其果。我们也正告台湾当局，企图挟洋自重，以美谋独，以武拒统，注定是死路一条。连日来，美台勾结愈演愈烈，前有美国议员窜访台湾，后有美军侦察机罕见穿越台湾海峡。本次穿航台海的美军机是 P8 波塞冬反潜巡逻机。对于美军机时不时的军事挑衅，我国防部早已表态称，任何以台制华、挟洋自重的伎俩都是痴心妄想，注定是死路一条，玩火者必自焚。11月份以来，解放军军机始终合法、合理、合规对台海进行巡逻，创下了29天不间断的记录。对于解放军在台海周边的军事行动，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张春辉此前曾表示，台湾及其附属岛屿是中国领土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国军队战备巡航是针对当前台海安全形势和维护国家主权需要采取的必要行动。